哎，亲爱的，我们的家你打算怎么装修啊？我特意找了我的好朋友来设计。房子都只能买二手的，这么旧，你装个什么劲啊？倒霉，我哪个前男友不比你强？房子可比人心好，放心多了。住过人的房子，粉刷一遍就看不出别人遗留的痕迹，但住过别人的心，可就不一样了。你有多少预算啊？订了一部分电器，手头也没剩多少了。那个结婚收的礼金不都是在你那儿吗？那是我的钱，女人都得给自己留点退路。钱不够，找你爸妈要啊，他们才是你的退路。什么时候父母都应该是你的底线，而不是你的退路。就按你的预算来，我帮你们设计的简约一点，大框架不动，加点软装就行了。哎，好。真是多管闲事。你倒是新鲜，房子还没装，家电先买好了。你最怕冷了，这空调啊，我就先选了，反正也是刚需，而且新款海尔劲爽还可以净化甲醛。有了它以后，咱们装修搬进来住也安心啊。这个空调我知道，说制冷制热效果还挺好的，打开来试试呗。我想好了，你不是爱漂亮吗？所以啊，房间里面给你装上大化妆镜，浴室里面装上你喜欢的浴缸。说的好听，你预算够吗？客厅装简单点吧。那怎么行？不能因为你的能力问题降低我的生活质量啊！没有责任感。这台海尔劲爽空调除醛版还有冷媒变流新科技，制热效果提高50%，暖和吗？制热快，还挺暖和的，怎么了？那你出去试试呢？神经病，它功效再好也暖和不到外面的走道啊。对呀，空调能力再大也只能温暖一个家庭，但它能保证所散发的每一份热量都毫无保留地给到这个家，这何尝不是一份尽职尽责？据我所知，他对你已经倾尽所有了，况且他是个潜力股，你给他点时间。潜力股？算了吧，他可没少给我画大饼。他们说这台 1.5B 的空调可以迸发出2倍的热量，还真这样？但买的时候你信吗？信啊，就是因为信任这个品牌，所以才会选择。就是因为信任，才有机会见证一场厚积薄发。你会选择跟他结婚，也是因为信任吧？但是客厅简单装修，不是会显得空空荡荡的。他早就交代过了，要把你的照片铺满整面墙。你从来都是他这辈子可以大大方方拿出来展示的自豪，但他对你来说呢？我们明天去合拍一组照片，一起铺满整面墙。不嫌寒酸了。房子是用材料去装饰，但家应该是用爱去装饰。他都已经付出一颗暖心了，我又怎么舍得让他满腔的热度无处安放？